本人收看客家苗栗學院每日嘅客語新聞。客家委員會主任委員顧秀妃6月11號來到屏東縣萬峦鄉立幼兒園參加114年度客語沉浸式教學講模交流活動，實地觀察客語教學實施成果。下晝座談會就使到屏東大學批由顧主委頒發表揚113年度幼兒園客語教學優良教案同教材教具甄選活動得獎嘅教學同設計成果傑出嘅16案團隊，涵蓋由3間接受講模嘅幼兒園代表進行國語課程分享，對全國各地來嘅超過100位嘅客語先生。幼兒園代表還有專家學者向下參加座談同經驗交流，現場鬧熱濺濺，俾到深化幼兒階段嘅客語教學實務同促進專業交流。客委會同國立屏東大學共同來推動100個講模活動，秉持教學實作同專業教學並進嘅理念，全面強化先生嘅語言教學策略應用能力，為促進各地教學資源同經驗嘅共享，提升客語教學品質。以上係客家苗栗學院嘅報道。接下來要教大家今本日嘅每日的客語就係客語先生。客語先生，佢哋學校做客語先生，佢哋學校做客語先生。唔學為盲，下一拜章來了。